又叼着那个碗过来了，和个讨债鬼一样。看什么？你信不信我把你这个碗没收？你自己上秤看你过年胖了多少斤。你6点钟刚刚吃完晚饭好吧？我不废话，你把你锅拿回去啊。我不给，怎么样？全世界你最不要脸。我说你这个技能去哪里学的？叼着碗也能和我吵架？我不给，你能把我怎么样啊？你先把碗放下，我给你可以吗？绝对不骗你，一言为定。